用补了盖分析分析，脑袋瓜子因为实在是跟不上转。这传感器引起的有电的。啊，是他跟我说了是混动的。对对，混动的。 15万公里现在。对，19年的。你看，拉起来。啊。哎呀，就这个地方。来了，整个车一直在颤，一直在抖，就感觉像是变压器抖的那个感觉似的。之前换了一个曲轴位传感器，然后好了，淘宝又不行了，然后他也买了一个装上去之后没效果。曲轴位传感器跟它好没关系的，拔掉它都可以发动的。现在我不说了吗？2个纬度，一个纬度，因为它这变速箱是 ECVT 的嘛，里头那个有个铝骨啊，很容易崩掉。还有一个就是线路啥有问题，所以说我看看怎么解决，怎么处理。燃油车有燃油车的优势，电动车有电动车的好处，就是它不能一个东西出现了就把另一个东西直接淘汰，代替不了，代替不了。太亮了，这个那个电控的很干净一点啊。这里边肯定很干净，这里边要进防冻液就废了，挺废的。你们等级叫什么呀？图片就可以就出来。像张师傅啊、孙师傅啊这种。没有。这方面坏呀，这边没事吗？别录，你看一半嘛，咋找这儿的？你可以接电磁阀，你就动这个线，就抖了一下，然后一直抖，我一直动，它一直抖，然后就往这边捋。捋这条的区间。它这块儿也是之前也是个卡的，它这块儿挂的是那种胶，我感觉应该这个胶有问题。现在这车是彻底修好了，变速箱不是关键导致的，关键导致的是点火线圈这4个电线圈的这个打铁线。这个车的修乌龙啊，但让我同事给找着问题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开车。